明星军训爆笑名场面，王宝强训练自带音效。发射完毕。刚才你的动作和你的配音来10遍。3遍。10遍。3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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遍。然后刘昊然也跟着学会了。刘昊然，走。你这么喜欢配音吗？那你大点声，让同学们听一听。10遍，开始吧。教官让大家集合时，黄子韬总是让大家出其不意。加油看球！在练习包扎时，杜海涛直接被丑哭了。杜海涛哭了，他哭了，报上，怎么回事？太感人了。男子汉大丈夫，我实在憋不住，太吓人了。黄子韬霸气告白，没想到我因为你来了猎人集训。我追你了吗？我。花样。花样。花样。教官让大家吃生肉，只有黄子韬意犹未尽。不要吐。没有，我想了点戏。还有吗？还有吗？你别笑，拿什么？回来！他刚才咬我，他刚才咬我，别让他的手咬回去，你再咬回去，抓腿。我说，你别动。